健康风上台，健康每一天。大家好，我是慧琳，让我为你讲述今天的节目吧。随着季节的更替，我们的身体也会经历一些微妙的变化。许多中老年朋友可能会感到精力不足、皮肤干燥、胃部不适或是时常感到乏力。这些症状看似是小问题，但实际上它们往往与我们的脾胃功能息息相关。在中医的传统理论中，脾胃被视为后天之本，是我们身体气血生化的重要源泉。脾胃就像石油化工厂与汽车的油箱管路的结合体，油为腐熟水谷的营养物质，脾则吸收这些营养物质，通过三焦系统运输到全身。而食物的残渣对人体而言是毒素，脾也会推动这些毒素通过大小便、汗液排出体外。因此，脾胃的功能极为关键。脾胃构成了人体消化吸收的核心系统，它们将我们摄入的食物转化为气血，这些气血为人体提供必需的营养物质和能量。当脾胃健康时，它们能够高效地转化食物，生成充足的气血，从而滋养我们的全身，让我们保持活力和健康。想象一下，当您的脾胃功能处于最佳状态时，您的身体会如何？面色红润，精力充沛，免疫力强大，疾病自然也会远离您。然而，当脾胃功能出现虚弱时，情况就完全相反了。脾胃虚弱意味着食物的消化吸收能力会下降，气血的生化也会变得不足。这时，您可能会感到面色苍白、乏力、食欲不振，甚至出现腹胀、便秘或腹泻等不适。更为严重的是，长期的气血不足还可能导致脏腑功能失调，使您更容易受到外邪的侵袭，从而引发各种疾病，如消化系统疾病、营养不良、免疫力下降等。那么，如何调和脾胃，增强其功能呢？中医为我们提供了宝贵的指导和建议。首先，我们可以借助一些经典的中药来健脾养胃，比如黄芪、党参等，都是中医推崇的补脾良药，它们能够增强脾胃的功能，促进气血的生成。其次，饮食调整也是关键。中医建议我们多食用温热性的食物，如红枣、山药、薏米等，这些食物都有助于健脾养胃。同时，避免过多摄入寒凉、生冷的食物，以免损伤脾胃的阳气。除了中药和饮食，生活方式的改善也同样重要。保持规律的作息、适当的运动以及良好的心态，都是维护脾胃健康的重要因素。此外，中医还推荐了一种简单而有效的食疗方法——醋泡生姜。这种方法不仅制作简便，而且效果显著。据一项发表在《中医药导报》上的研究显示，醋泡生姜能够显著提高脾胃功能，改善消化不良、胃痛等症状。生姜具有温中散寒、活血通络的功效，而醋则能促进消化，增强脾胃的功能。每天食用几片醋泡生姜，就能帮助您调和脾胃，缓解季节更替带来的不适。生姜与醋是如何完美结合的呢？接下来我将解释这两者的功效和制作方法。生姜古以来就被视为一种药食同源的食材，从古至今一直是我们厨房中的常客。它不仅是烹饪美食的佳品，更是中医药箱中的珍贵药材。《本草纲目》记载，姜辛而不荤，去邪辟恶，生旦熟时皆佳。《神农本草经》中说它味辛温，温中止血、出汗、逐风湿痹、肠辟、下痢、久服去臭气通神明。姜有生姜、老姜、干姜之分，功能各不相同。生姜亦称鲜姜、嫩姜，
是姜科植物姜的新鲜根茎，其性辛温发散，温归肺、脾、胃经。老姜则有2种说法，一种是说放置较久的生姜就是老姜，还有一种说法则认为老姜是用于引种的前年母姜，挖出后放置一段时间而成。干姜是将生姜晒干或烘干后的产品，性热、味辛，主要用于温中散寒、健运脾阳、回阳通脉、温肺化饮等作用。干姜的温热性质比生姜更强，因此更多用于药方配伍。在中医临床上，生姜常用于治疗风寒感冒、恶心呕吐、脾胃虚寒以及肺寒咳嗽等症状。同时，现代研究也发现，生姜中富含的挥发油、姜辣素、蛋白质、维生素 C 等营养成分，对我们的身体有着诸多益处。它可以促进消化，增强食欲，提高免疫力，甚至还有预防心血管疾病和癌症的潜在作用。而陈醋作为一种传统的调味品，不仅能增强肾脏功能，还有助于消化、扩张血管、降低血压。陈醋能够促进能量代谢，减少乳酸、丙酮酸的堆积，使体液处于中性至微碱性，从而体现出一定的抗疲劳作用。尽管其具体机制尚未完全明确，研究表明，老陈醋具有一定的降血糖作用，对脂质代谢、胆碱代谢具有一定调节作用，能够促进脂肪的分解，表现出一定降血脂作用。陈醋甚至对多种细菌具有抑菌作用，这些功效都得益于老陈醋中丰富的有机酸和黄酮类化合物等成分。特别是在陈酿过程中，老陈醋的风味物质会发生变化，形成其特有的风味和品质，而独特的酿造工艺也使得老陈醋在色、香、味上都别具一格。当生姜与醋相结合，便产生了一种独特的养生食品——醋泡生姜。这种食品不仅口感酸爽、微辣可口，而且完美融合了生姜和醋的营养成分和功效。要制作出高品质的醋泡生姜，原料的选择至关重要。生姜要选择修整干净、不带泥土毛根、不烂、无粘尾、无虫伤、无受热受冻现象的为好。外表微黄，显得非常白嫩，表皮脱落的生姜则有很大概率被硫磺熏烤过，而醋则选用山西老陈醋为最佳。山西老陈醋采用与汾酒一样的高粱酿造、纯粮酿造，陈年醇厚，不仅香味独特，还能够有效地溶出生姜中的营养元素。在制作过程中，还可以添加蜂蜜、枸杞，这样不仅提升了口感，还增强了滋补功效。近年来，越来越多的科学研究证实了醋泡生姜的健康益处。首先，对于女性来说，醋泡生姜中的抗氧化物质有助于美容养颜和延缓衰老，同时它还能增强脾胃功能，改善肾气不足的症状，如头发稀疏、白发增多等。其次，对于身体肥胖或患有三高的人群来说，醋泡生姜可以调节胆固醇代谢，促进血液循环，防止饱和脂肪酸在体内沉积。这一发现为预防心血管疾病提供了新的思路。此外，长时间使用电脑工作的上班族或中老年朋友也可以每天适量食用醋泡生姜来增强身体免疫力，缓解疲劳和改善睡眠质量。醋泡生姜作为一种传统的食疗方法，不仅口感独特、美味可口，而且被科学研究证实具有多重健康益处。无论是想要开胃消食、驱寒暖胃，还是预防心血管疾病等健康问题，它都能为我们提供很好的帮助。在这个注重健康生活的时代，
我们不妨尝试将这种古老的养生法宝融入日常饮食中，让身体更加健康，充满活力。快来动手制作醋泡生姜吧！